我怎么会在这里？你昨天在厕所旁边睡着了，我喊多多他们把你抬来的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好啦，你们不是有话要跟哥哥说吗？昨天吃了你的蛋糕，对不起，哥哥还是哥哥比较好。平常都是你在照顾我们，谢谢哥哥。你们三个，哥哥。是吗？想上多多他们跟你说谢谢啊，陶乐比，这样真是太好了。我不要再当弟弟了。所以乔虎，对不起，我们本来有约定。没关系。其实我昨天也忍不住跟小花说，我不要当弟弟了。